们继续啊。这个参数传递呢，基本上也就没什么要说的了啊。我们再来看关键字参数。来，我们来啊。那么关键字参数，什么叫关键字参数？概念，它允许函数调用时参数的顺序与定义时不一致。允许函数调用时参数的顺序与定义时不一致。我们在哪儿说的来着？函数的参数里边说什么了？就说顺序必须按顺序传递，对吧？哎，那么个数目前要对应，对吧？或者说你看，但是你看很快怎么样，我们如果使用关键字参数，我们就允许函数调用时的顺序啊，参数的顺序与定义时的怎么样了？不一致的。那么我们其实也可以直接用一下这里边的这个方法。我们在这儿是不是定义了？函数的，哎，哪去了？关键字这儿。哎，我把这个复制过来了。你看，其实我如果我现在我自己给他把这个顺序啊给他换个位置，那么你说他自动是不是不给我换？他其实就让这个 str 是不是接受那个18了，这个后边 age 去接受 s1。 其实但是我们的想法是呢，我不管我这传递的时候是怎么个顺序啊，我不需要跟我上面这个顺序怎么样一致，我就想干什么呢，让他能正确的接收啊，是这意思吧？那么这样什么叫关键字参数？那更简单， age 等于str 等于，这样我就可以，我们再执行一下是不是 succa 后边是18了？你会发现这个 age 接收到的是不是就下边这个 age 的值了，是吧？这就叫关键字参数，这就叫使用关键字参数。这个很简单吧，但是呢其实正常来说我们也不这么写哈。这也其实目前来看没啥用，对不对？但是呢我们是能办到的，是不是？那么默认参数这个关键字参数是不是很简单，对吧？很简单啊。那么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这个默认参数。它的概念。函数时如果没有传递参数，如果没有传递参数，那么则使用默认参数。其实默认参数我们已经接触过了，我们已经接触了好多次默认参数。我们在讲 string 的字符串的那些方法的时候，你会发现有的时候有个区间，对不对？范围 start 和 end 的，对吧？有的时候我们可以给它，也可以怎么样不给，就是我在写那个方法的时候，我是不是中括号给它扩起来的那种，对不对？我们写它呢，我们就用我传的值，对吧？如果不写，是不是用我都说的是用默认值啊，是不是？
那么那个时候我们已经是用什么参数了？默认参数了啊，能理解吧？啊，那么比方说啊，就像刚才我们刚才这个代码，就我们刚才写的这个代码，哎，那么这个我现在想干什么呢？我呀，不给它传参，它是不是会干什么？是不是会报错呀？对不对？因为我们当时在那个哪儿来的，在函数的参数里，你看这说了，各式是不是也要对应啊？但是你会发现，对应吗？是不是就报错了？那么我们现在想，这个 str 啊，我们要不传参数，我就想让它是 SOC is good man。要是 age 我不传参数，我就想让它是什么呢？是18，可以吧？那么这应该怎么写？等于 SUCK is good man age 等于18，你再执行，报错吗？不报，而且还怎么样？是不是赋值了？是不是打印了？那么我就给它换一个，凯哥。good， 17岁，你发现我是不是传参了？传参了，我们还用默认参数吗？说不用啊，对不对？那么有的时候，比方说，我们仅仅只有一个默认参数，你看我是不是有一个默认？或者说，我把后边这个前面这个，你看我先这样。是不是有一个默认参数啊？有一个不是，是不是啊？啊，那么你看啊，如果我正常这样写，啊，首先也报个错，对吧？哎，你看我把默认参数写前面的时候报错了，它为什么要报错呢？你看啊，如果我传一个参数，我们默认参数我们是可以不传。你看，我如果这写17，我们想的是这个17是不是给 age 传参啊？但是它真的会给 age 吗？它还是会给 str， 导致我们这个 age 是不是没有传上参，参数个数是不匹配，报错。那么如果记住以后啊，要用默认参数，最好也不是说绝对的，是不是？最好将什么啊？最好将默认参数放到哪里去？最后，那么你看，如果我这 age 等于18，啊，前边我干什么？没有，你看这样是不是没问题啊？因为我们第一个写参数是不是给 str 去赋值了？是不是？以后要用默认参数，最好将默认参数放到最后。其实不放到最后行不行？其实我看着啊，我先把这个调用啊，先给它去掉啊。HOBY， 你看现在它默认功怎么样？直接就在这怎么样了？报错。在早期的版本它是不报错的，早期这玩意儿是不报错的。那三点。可能三点几有的也不报错，但是我们现在用的3.6，对吧？哎，3.6报错。如果以后你要用其他的版本，你这样写，其实它这里它不会自动给你报过错，能理解吧？其实这样写也行。那你要这样写的话，你要传参，你只能用什么来传参了呢？关键字参数的方式来传参了，能理解吧？因为我们不用按顺序，对不对？能理解吧？哎，但是我们现在是不是这样不让写了？能理解吧？这就是默认参数，也很简单吧？简不简单？就是我传参的时候啊，我可以给它不传参，对不对？不传参就用它的默认值，传参就用我们传的值，是不是？这不就是10吗？
对不对？如果不传，是不是就用那个18呀？这个默认参数你要用的话，最好是不是给它放到后边呢？啊，能理解了吧？这就是默认参数。默认参数的函数我们是不是也写过好多了？是不是写过好多啊？哎，还有最后一个，今天不定常参数。不定常参数，好了，概念。那么能处理啊，能处理比定义时更多的参数，能处理比定义时更多的参数啊，这啥意思呢？看着啊，比方说我们有一个 df function 啊，假如说 name 我现在我要调用这个 FONC， 我是不是就给它传个 name 啊？很简单，这个函数现在很简单，能看懂懂吧？那么如果说啊，你看我现在再给它来一个什么 good 呀，啊 nice 啊，好的 some 呀，现在就咋样了？就爆发了，因为我上面怎么样？就一个接收的就能接收到它，是不是不匹配啊？那么想这些我还想传，而且传多少个我还不确定啊，我还不太确定啊。那么我们就在这怎么办呢？那么说我们在这传的实参的个数是不确定有多少个，那么我的行参是不是也不确定要有多少个？但是你想想这个行参定义的时候，这个方法是不是已经定着了？你要没事，假如说你要来，你他有几个，我给他修改 A1 啊 ，A2、A3， 这样累死你，是不是？所以说不这么搞，有一个星 ，AR， 这个 AR 啊会接收前边剩啊会接收什么剩下的所有的参数，你可以干什么呢？X in AR X， 执行，咱们打印出来，你看上面 SUCK 是不是我们这个第一个 print 打的，下面是不是打的什么 good nice hard sum 呢？我这里边增加和减少是不是都无所谓，对吧？那么这是啥意思呢？这个我们是加了星号，这个星我还打错了啊，加了星号的变量，它会干什么？它会存放所有未命名的变量参数。我们这里只命名了一个 name， 是不是？那么后面这些我们命名了吗？没有，那么是不是都会放到哪里去？都会放到我这个 ARR 里来啊，对不对？那么如果啊，在函数调用时没有指定参数，你说我们在函数调用时这些我给没给他？没给，我是不是可以给也可以不给啊？不定常的嘛，对不对？那么如果没有指定，没有给定参数，那么它就是一个空元组啊。那么我们给定常，给定个数，它还是什么类型 ？AR 啊，它也是一个元组。
能理解了吧？如果我们要昧传它，后面这仨我们昧传，那它是它也是个元素，但这个元素是啥？是不是空的呀？空的是不是这就循环不出来了？是不是啊？那么我们在这你看，我是不是可以多传，传多少个参数都无所谓了，都会用谁去接受？是不是 ARR 啊？对不对？那么如果我前面再来一个 T 啊，此时这个 ARR 能接受几个？是不是只能接受 Net 和 Sum 了？哎，它能接受的是啥呀？是存放是所有未命名的变量参数，是不是啊？所以说我们这样就不定常了。他怎么知道我是在哪用这个 AR？ 那你看我这不就用了吗？那是你传参你传错了，关我函数啥事呢？是不是啊？比方说我现在想做一个什么呢？求多个数的和，是吧？多个数的和，你比方说啊，function 啊 ，my sum 写错了 ，def 啊，我们传参传多少个参数，多少个数都这些多个数的和，我们不确定多少个，对吧？那星啊 l 啊，那么sum 等于零啊 ，for 啊 ，i in l 啊，那么 sum 加等于 l 是吧？啊，加等于 i 啊，那么 return sum 我也想调用这个函数 my sum 传值呗，对不对？传几个是不是都行？啊，那么执行 return。啊，是不是？我还那你这样啊？你给我传了一个 A B C， 报错了。那因为啥报错？你传错了，是我功能我写错了吗？你传参传错了呀？是不是？你看，我们要求多个数的和，是不是也能做了？你看我传多少个，是不是都行？他都能把这个数和给我们计算出来，对吧？看到了吧？这就叫不定常参数，加个星，它就可以接收那些未命名的所有的参数，是不是都用它去接收了？理解了吧？那么不定常参数里边还有一种写法，刚才咱们只看了一种，还有一种我们写一下，function 上面叫几了？没叫啥哈 ，function 二。这里你看我怎么写呢？星星啊，这个一般我们叫 kwargs 啊。刚才上面我叫个 arr 对吧？哎，这其实这都是随意叫的，能理解吧？其实一般我们这里会叫啥 ？args 啊 ，args。哎，不行，这个不行，不能叫 ARGS， 我还叫 ARR 吧。这 ARGS 我们习惯上要多参数的就叫啥呢 ？ARGS， 只不过那 ARGS 我们怎么样不能用，这也有问题对吧？我把那个改了 ARGS， 但是这个 ARGS 是我们在写什么时候用呢？写你那种比较规范的时候用。一般它应该是什么类型的？比方说我接收的全是 number， 我会管它叫什么？叫 number， 能理解吧？但是你不知道它叫啥的时候叫 ARGS， 下边你不知道叫什么，你叫什么 keywords？ 哎，我删错了。啊 ，def。那么这个是怎么来用的？我们打印一下谁呢？这个 keywords。再打印一下啥呢？它的例行，这个是怎么传的？如果我们要传这个 F2 的参数，你这个要这么传 ，x 等于 1，y 等于2，是不是也是不定常的？我再来一个什么
SYZ 等于3，你看它打印出来的是个啥，它是个字典类型。那你说那我就乘123呢，是吧？来看，报错了。如果你要用这个 keywords， 你要传参的话，你必须传的是那种什么参数？关键字参数，能理解了吧？这个必须是关键字参数。关键字参数进去了，它就变成啥了？一个字典啊。这个 keywords 是不是一个字典啊？是不是啊？那么关键字传参的时候，前面是不是就当 key， 后边就当 value 了？看到了吗？这也是传不定常参数的一种，是不是？其实和上面怎么样？这个星星啊，代表啥？代表着键值对的参数字典。那么和我们刚才所说那个星怎么样？所代表的意义相差类似啊，类似的他们是，只不过你这个要用的时候，你就你把它里边当成个字典来用了，对吧？其实以后你看有的参有的函数它是这样玩的，三啊，星 args 星星啊 keywords。这个 pass 是啥意思来的？没有啥写的，代表一个空语句，没啥写的就写个 pass 是吧？其实你现在看好多，有好多的都是这样写的，这样写的是可以接受任意参数，啥参数都行。对，你上面这种类型的是不是存到 keywords 里？上面的这种呢，我是不是就存在那个ARGS 里啊？这就是不定常参数。最后讲一个，12，匿名参数啊，匿名函数。最后讲一个这么一个玩意儿就 OK 了。概念，那么匿名函数它不使用 def关键字这样的语句定义，定义什么？定义函数吧。它是不使用 def 这样的语句去定义函数的。也就是说，我原先给你写的啊，给你写的那个格式就不太适用于谁呢？匿名函数啊。那么它是使用 lambda。啊，这很难，其实很难拼出来啊。lambda 来创建函数啊，但是啊，匿名函数。其实叫匿名函数啊，一般来说，匿名函数其实对于其他语言来说，都叫什么呢？没有名字才叫匿名。但是在咱这里其实还不是说是没有名字啊。那么它有啥特点呢？第一点啊，那么这个lambda 没听错啊，
哎呀，就吓我一跳，我突然想是不是拼错了啊？它只是一个表达式。那么函数体比较简单，或者说不能说比较简单啊，它是比谁简单呢？比 df 简单。啥叫函数体呢？其实就是我们函数实现的功能啊，就是语句啊，从冒号到结束都叫我们的函数体啊。比如说我们的匿名函数啊，它能实现的逻辑就会怎么样了？比较简单。那么它的主体啊是一个表达式。主体是一个表达式，而不是代码块。代码块和表达式啊是有区别的。什么叫代码块？代码块是不是相当于代码块是一片啊，一块，对不对？哎，那么表达式只是仅仅是一个简单的式子，对不对？哎，那么它不是一样的。那么我们仅仅只能在这里边啊，只能在这个表达式中啊实现，或者说封装简单的逻辑。太复杂的逻辑我们能放进去吗？不能啊，复杂的逻辑我们是放不进去的。匿名函数它是有自己的命名空间。哎，啥叫命名空间呢啊？其实我们一直在说我们最好不要定义相同名字的变量，对吧？没太细说它，因为我们就算其实我们里边没有定义变量这一说，其实对于我们来说都是一个变量给它赋上的值，对吧？是这样的吧。那么在两个函数里边，不定常参数啊，我在我看谁，在这个function里边啊 ，a， 假如有个变量 a， 行吗？在下边这个 mySum 里边有个变量 a， 你说这两个是一个变量吗？不是的，就算他们俩等于一个值，他们俩都不是一个变量啊，能理解吗？啊，因为我在函数体内只能在我函数体内使用啊，比如说，哎呦，回来。比如说在我们的匿名函数是有自己的命名空间，就是在我们这里我们是不是别的地方不认识啊，对吧？这就叫命名空间。那么它且不能访问啊，不能访问自有参数啊，自有参数列表之外的啊，之外的或全局命名空间里的参数。这个啥意思？就是说我这个匿名函数只能使用自己的东西，外边的我能用吗？不能用啊。至于什么叫全局命名空间，等我们明天学完作用域的时候我们再说，今天我们就不学作用域了。第四个，那么其实我们这个虽然啊，刚才你看上面是不是都在说lambda 这个比较小，比较简单，是个表达式，对不对？感觉它好像干什么，哎，做不了啥事情啊，是不是？哎，那么虽然 lambda 它是一个 BDA 啊，是一个表达式啊，虽然它是表达式，而且它且只看起来只能写一行，只能写一行。那么它和 C 和 C++ 不同，它与 C 和 C++
C 啊，说了这你都不知道了对吧，中的内联函数，内联函数不同啊，它是不同的啊。那么内联函数是为了占用更小的占空间而增加运行效率啊，但是其实我们的匿名函数没有办到这件事情，就是简短了啊，就是简短了啊，后边不说了，不写了，写了写上呢其实你们也看不懂啊。就说 C 和 C 加加我们写这种叫匿名的或者叫内联函数，它是为了干什么？增加我程序的一个运行效率啊。Python 不是的，其实 Python 没有啥效率可言，Python 是没有啥效率可言的。那么我们来看看怎么写格式啊。以后我们写 Python 不是说为了效率，不是，其实我们程序大致分两种，一种叫什么数据密集型，一种叫 IO 密集型啊。要数据密集型就是说我 CPU 一直在做大量的数学运算，这样需要我的处理速度非常快，这样适合底层语言，比方说 C 啊。IO 密集型啥意思呢？我发生网络请求啊，文件读写呀、啊、这些之类的，我网络请求，我能网络请求立马就回来吗？我要等着吧啊。你语言运行速度再快你不一样等着吗？是不是啊？但完了 Python 呢啊，和 C 呢看起来就一样了啊，但是 Python 三方库比较多啊，调用起来比较方便，学习起来的成本比较少，哎啊，那就用 Python 了。格式啊，那么的这个里边我们也是什么参数啊，一逗号参数二逗号，它也可以有多少个，也可以有多个啊，参数 n 完了是冒号，但是它不是另起一行，它不是另起一行，我们叫 EXPRESS express， 哎，表达式打拼类的 expression 吧，哦，忘了表达式的英文单词了，有道我就想用个英文单词啊， expression 后边就是一个表达式啊。那么我现在想求两个数的和啊，怎么写呢？让 sum 去等于number 一 number 二冒号 number 一加上 number 二 print sum 一二啊，应该这么执行，就是三。你看它的调用是不是还是一样啊？只不过我是用一个变量去把这个是不是函数给接收啊？能理解了吧？哎，我是调个变量把这个函数接收。你看，它能封装的逻辑是不是后边很简单？就返回一个表达式的值，这个表达式其实我就 return 返回的那个值。能理解吧？你看你这表达式你能写多少呢？是不是写的不是太多呀？啊，所以说，我们这个就是说，仅仅能封装一些简简单单的逻辑。但这样写起来要其实也没简单太多啊，稍微简单一点点。啊，是你说的咱们这没内联函数。知道，我说内联函数就是一个简单的替代，我们替代。也不算说是替代。哎呀，这还搞不懂，还去给我搞内联函数呢。来吧，我们来再来看一下，这就是简单的一个匿名函数。啊，今天呢就把我们所有的内容就都讲完了。啊，圆满的成功了。也不留什么题了。啊，但是
我们以前是不是留了好多练习题啊？嗯，编写函数，实现打印九九乘法表。哎，其实就放封装一个函数里呗。编写函数，求字符串的有多少个单词？编写函数，求字符串中数字字符的和。我不留新的作业，还是以前的老作业，是吧？就拿函数给外边套一层，能理解了吗？啊，今儿我不需要你玩什么逻辑，只要能把这个函数给我定义出来，给我调用，里边函数里边能给我实现一些简单的逻辑就 OK 了。啊，以前的那些逻辑我是不是都讲过呀？对不对？啊，就把那些逻辑给我封装起来就 OK 了。